呢位四眼师奶衣着打扮唔算好起眼，随时喺你身边行过都唔觉。点估到佢就系电影女主角，当年同黎明拍电信广告嘅阿 May 童爱玲啊！唔认得唔紧要啊，同大家回下带先。当年嘅童爱玲系咁嘅样嘅，系咪好飘啊？好 true 咧！2003年成为人妻兼人母之后，童爱玲一切以家庭为先，就连去超市扫货都系亲力亲为，陪住佢嘅仲有手上只全金地通拿，好闪啊！嚟自台湾嘅童爱玲，1993年拍第一套电影《火蝴蝶》，印象唔算太深刻。不过1994年被钦点，成为天王黎明经典广告里面第二代阿 May， 成功弹起。虽然成个广告一句对白都冇，不过气质取胜。当年好多人都话有王祖贤嘅影子。之后童爱玲再接拍《记得香蕉成熟时》，当时只系20岁出头嘅佢，食住青春无敌，唔单止素颜上阵，着热裤加长腿，完美演绎宅男女神啊！近年甚少接触，已经47岁嘅佢，唔单止个样冇乜大变动，佢仲成日同朋友行山同埋做运动，做咗阿妈，身形仲好 fit 添。再嚟个近镜睇睇，皮肤滑滑唔枯黄，同佢 IG post 嘅索样相分别唔大，证明佢冇照片。有人讲过，同爱玲人生两份最大嘅礼物，除咗事业就系爱情。2000年，童爱玲在台北街头重遇10年前的旧爱台湾富商黄敦文，终于成功开花结果。2003年结婚，无奈仲生埋仔仔黄子毅。之后童爱玲就专心相夫教子，甚少出现在幕前，只是偶然出席下活动，悠哉悠哉做下少奶奶。呢一仔就见到童爱玲行时装家品店，戴住金丝眼镜嘅佢，手上仲有只价值10几万嘅全金地通拿，离远睇都好抢眼噶。童爱玲主攻嘅都系家居用品，睇得相当仔细，唔单止对假花有兴趣，连拖鞋都细心拣。之后童爱玲转战超市，就不停 send 信息又讲电话，不过好快就专心继续血拼，唔拖系问老公阿仔今晚食乜餸。虽然系少奶奶，但系讲到 shopping 啦，童爱玲都同其他女士一样噶，中意自己嚟。见佢推住个购物车，扫完零食再扫肉类，俾钱嗰阵亦都唔介意冒住走光嘅风险，依然亲力亲为。满载而归之后，一早已经有专车等候，都是时候回去煮饭给老公和仔仔了。童爱玲说，当年减产是因为想陪多啲阿仔。佢话阿仔3岁嗰阵去学校参加活动，由于童爱玲在内地拍紧戏，迟咗回香港，见到其他同学仔都是妈咪拖住走，而阿仔就由老师拖住行出嚟，就好大感触，觉得应该要摆更多时间在屋企。童爱玲更加将多年育儿心得结集成书分享。眨下眼，依家阿仔已经16岁大，童爱玲亦都开始重新发展自己嘅事业。2018年拍住朱慧敏同时装设计师张学润参演舞台剧《金星撞火星》，评价唔错，唔知道有冇动力令童爱玲再拍戏呢？